色女子香，泪断剑眼情多长，有多痛无此想，忘了你。孤单魂随风荡，谁去逍遥痴情郎？这红尘的战场，千军万马，有谁能称王？我尽管谁敢闯？亡命心里悲凉，千古轮回场，眼一闭，谁最狂妄？这世道的无常，注定敢爱的人身上。惨啦！那是墨家最隐秘的要塞，也是各地叛逆分子最安全的藏身之处。哇，实在是太帅了！在大山的肚子里面，居然还有这样一个地方啊！墨家从400年前创立之际，就是以精通机关术见长。据说这座机关城地势险要，非常隐蔽，而且设计精妙，机关复杂，是墨家弟子们长年累月，前后建设了上百年才修筑成功的。耗费了上百年才修成。也就是说，墨家早在大秦统一天下之前，就开始修筑这个要塞。正是。他们这么做的目的是什么？按照那些叛逆分子的话来说，称多年的战火终将毁灭天下，而这座城市就将成为人们躲避战争、享受安乐生活最后的一片乐土。传说中墨家的避难所，的确名不虚传，真是一个奇妙的天地。避难所，这里可是我们墨家的圣地——墨龟池。墨龟池，龟就是尺度，墨如同心灵，没有尺度，心就会扭曲，做人做事都会失去方向，这就是墨龟池的来历。真是奇怪的名字。这是墨家祖师爷起的名字，你有什么意见吗？那墨家祖师爷一定喝了好多墨水，才能取出这么听不懂的名字。那是你笨。来接我们了。这又是什么东西啊？小子，没见过吧？这个叫做云艇，是我老人家设计的。没有它，大鬼小鬼就算到了避难所，想要进入墨龟池，也比登天还难。小直，怎么是你呀？怎么不可以是我？首领不是派你去泰山的任务吗？听说你老人家要回来，我立马赶回来迎接嘛。我看你是听说荣姑娘要回来，所以才跑得比兔子还快。是吗？哎呀，荣姑娘居然也来了，真是稀客稀客，太意外了。好久不见，想不想我？此人会瞬间移动的神情术，而且造诣非同一般。你上次的伤还没有痊愈，
我警告过你，少使用神行术，否则旧伤必定复发。有一仙荣姑娘在，受100次伤也不怕。这位是？我来介绍一下，这个油腔滑调的家伙呢，是贼骨头道直。原来他就是传说中偷遍天下无敌手的偷王道直，比想象中的年轻很多。就算是贼骨头，也是天下第一的贼骨头。这位呢是葛聂先生。葛聂，那可是鼎鼎大名啊！不敢。老头，怎么不介绍我呀？你是？这个嘛，就是葛先生带来了一个小毛孩。什么嘛？大家上船吧。700年以来，天下一直四分五裂，各国势力割据，大家文字不同，语言不同，生活习惯不同，传统信仰也不同，所以才会动不动就打仗，而且一打就是整整700年没有停过。寡人灭6国，就是为了要消除这些隔阂，没有国界的划分，没有语言的误解，人们才可以融洽地生活在一起。这样的国家，才有资格被称为乐土。自从陛下统一天下，已经整整5年没有战事了。天地之间都是大秦的国土，生活在这片土地上的百姓就是大秦的子民。在我的帝国中，绝对不允许有墨家机关城这样的地方存在。是。你说之前的行动是欲擒故纵，目的就是为了让葛聂和这些叛逆分子躲入机关城，找到机关城的藏身之处。是，臣下是这样打算的。现在既然已经找到，想必你应该也有下一步的计划吧？如陛下所料，臣下已经开始部署进攻计划。那大石头上面有字。糟糕，又看不懂。那是以前宋国的文字，因为墨家祖师爷是宋国人。写的是什么？世间乐土。喂，葛聂这个家伙怎么会在这里出现？他是首领请来的客人，最好别让小高见到他，否则会出大麻烦。小高现在在哪里啊？还没有回来。那不就没事了？你们2个在这里嘀嘀咕咕说什么呢？那个小高是谁啊？为什么不能让他见到聂大叔？小高。传说整座城市依山而建，地势险要，城内遍布无数机关陷阱，很多机关一旦发动，环环相扣，无论哪一个陷阱都足以致人死命。普通人进入，如果没有墨家弟子的引导，只怕寸步难行。传说终归只是传说，如果机关城真有那么可怕，墨家又何必将它隐蔽在深山中，怕被人找到？你们第1次到这里，我把这条通道的走法告诉你们，一定要听仔细，否则有性命之忧。性命之忧？这么可怕？这条通道难道还会吃人呢？吃人？老虎把你们吃了还会吐出骨头。这里你若走错一步，恐怕连灰都找不到。前辈请讲。你们注意脚下的地面是由一块一块方格组成的，2块相邻的格子，一块踩上去安全，另一块则会触发机关。什么机关啊？
箭弩上带着滴滴采出的墨油，一点就着，火势比寻常燃烧强10倍，所以只可采画着太阳图案的方格，万万不可采到月亮方格。明白了。老头儿，你们在自己家里还要搞那么可怕的陷阱啊？墨家弟子都经过严格训练，熟知地形，不会犯错误。这些机关是为了对付那些不受欢迎的客人的。不受欢迎的客人是谁啊？譬如说秦王嬴政啊。嗯，你们好像都很恨他嘛。那我们走吧。天明，你要小心呐。你跟着我的脚步，千万不要踩错了。放心吧，大叔。机关城设计精妙，固若金汤。想要攻破防守，必须要有一个精通机关术的人。精通机关术的人，陛下可还记得300年前，为了让楚国取消攻打宋国的计划，那一场惊世骇俗的决斗？你说的是公叔家族？正是，公叔家族乃是墨家的死对头，他们所擅长的是霸道机关术。霸道机关术，听起来很合寡人的胃口。怎么回事啊？天明，快点吧！我们已经出来了，是不是啊？这里已经没有机关了，你放心走吧。你不是很英雄吗？怎么现在有点熊样？走了那么阴森森的山洞，我活动活动筋骨，谁说我害怕了？天明，别闹了，快出来吧！天明，不要！撑不得！我没事。和大家开一个玩笑，一点都不好笑。这个孩子聪明机灵，胆识过人，但又淳朴幼稚，冒失莽撞，仍然是一块未经雕琢的璞玉。以后是正是邪，人生际遇不同，可能会成长为截然相反的2种人。真是无聊，走吧。天明，千万别开这种玩笑。为了防止坏人找到通过的规律，这条通道上的太阳和月亮的方格每天都会变动1次。墨家弟子也必须答对口令，才能知道哪一块是安全的。大叔，你也要批评我，是不是啊？我只是想让你明白一个道理。什么道理啊？勇敢不是通过让别人为他担心来证明的，尤其是那些关心他的人。强者是能够让他的朋友、亲人感到安全和放心。这些，你能够明白吗？大叔，从来没有人和我说过这些，我不太懂。的确不容易懂，这个道理你可能要用很长的时间才能明白。我希望你能够答应我，把这2句话记在心里，可以吗？大叔，我一定记得。小子，我觉得你这招挺好玩的。真的？连在这里生活很多年的弟兄都不敢玩这招。小毛孩，你刚才把我也给蒙住了。什么小毛孩啊？我叫天明。天明？你姓什么？姓天吗？魏庄大人，李斯有什么事情找我？相国大人派我传达，公叔家族已经出动，请魏庄大人做好准备。明白了。这次派谁过去？
让尹夫和灵儿过去。他们两个都过去？网已经撒开很久，也该到了收拢的时候了。什么声音？你看到就知道了。你说什么？底下那几个大轮子是做什么的？你不能在这里钓鱼。我是问底下那几个大轮子是做什么的？哦，鱼都没有，怎么会有大虾？我是问底下那几个大轮子是做什么的？这回我总算听明白了，你是想下去游泳？那不行，水流太急，要出事儿的。小子，逗你玩的。底下那些大轮子就是整个机关城的心脏，它们转动起来，机关城就有源源不断的能量。徐老弟，你大忙人一个，也来迎接我们了。徐夫子感兴趣的可不是你这个糟老头子。这个徐老弟难道跟你一个德行，也是为了迎接美女来的？当然不是，你用脚趾想都应该明白，老徐最着迷的是什么。喂，这是我大叔的剑，快点还过来！哎，我在跟你说话呢。阁下莫非是？我姓徐，弟兄们给面子，称我一声徐夫子。原来是人称剑之尊者的徐夫子。你手中铸造出的宝剑，都是剑客们梦寐以求的神兵利刃呐。比起这把渊红，我还不过是学了些皮毛。那么，铸造渊红的那位前辈是？是我的母亲。原来这个徐夫子的妈妈就是打造渊红的人呐，真想不到。难怪这个老头看到渊红，好像就要大哭一场的样子。
这是他人生的最后一件作品。这把剑由你来佩戴，也算是找到了一个好主人。虽然旅途中一直与剑伴随，也亲手用过剑，但是天明从来没有想，原来在有些人的心目中，剑是如此神圣的一种象征。他们可以把自己所有的快乐、悲伤都与剑联系在一起，也可以把岁月和梦想都倾注在3尺剑长的青铜中。天明听说过大叔有一个剑圣的称号，但是每次问他，他都用沉默来否认。不过天明越来越清晰地感觉到，大叔就是这样的人，那种把生命都交给了剑的人。